好，欢迎收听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深入看看您提供的这些关于咳嗽的资料，里面有好几篇文章，谈到咳嗽的原因啦、分类啦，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，就是顺势疗法的观点。目标是帮大家快速抓到重点。其实咳嗽这个东西，它算是一种身体的保护机制，对吧？对，没错，咳嗽医学上叫 tussis，虽然常常让人觉得很不舒服，但它其实很重要，是身体要把呼吸道里面的脏东西，或者说像痰之类的，把它清出来。从您给的资料来看，可以从好几个角度来了解它。哦，那我们来拆解一下。首先，好像咳嗽时间长短很重要，有分急性跟慢性。是的，这个是基本的分类。急性咳嗽一般是指持续不到3个礼拜的。3个礼拜内。对，常见的原因嘛，可能就是像感冒病毒感染啊，或是过敏这样子。那如果拖比较久，大概3到8个礼拜，这个叫亚急性。再超过8个礼拜，那就属于慢性咳嗽了。这种情况要找出原因，有时候就比较复杂一点。8个礼拜很久哎。对啊，慢性咳嗽可能的原因就更多了，有时候可能跟气喘有关，或是胃食道逆流。胃食道逆流就是那个胃酸跑上来，那个也会有。对哦，这个蛮多人会忽略，但胃酸逆流刺激到食道，真的会引起咳嗽。还有像是鼻窦的一些问题，也可能。原来如此，这个连结蛮特别的。那除了时间，咳嗽本身的感觉呢，好像有分干咳跟湿咳。对，这个区分也很重要。干咳通常就是喉咙会痒痒的，但咳不出什么东西，就是没有痰。原因可能是病毒啦、空气太干，或者吸到一些刺激物，像烟啊、灰尘之类的。那湿咳，有的人也叫它有痰的咳嗽 （productive cough），就是感觉胸腔里面有东西，会咳出黏液或痰。那个痰的颜色好像也有意义，资料有提到。对，有时候可以参考一下。比方说，咳出来是黄色或绿色的痰，可能暗示有细菌感染。像感冒后期或支气管炎就蛮常见的。听起来，造成咳嗽的原因真的很多元呢。除了刚刚讲的感染、过敏、胃食道逆流，环境刺激物也是一个大宗。确实是，而且不止时间跟感觉，连咳嗽的声音，有时候你也能听出一些端倪哦。声音。对，像您资料里有描述几种，比如那个哮吼 （croup） 在小朋友比较常见，声音很特别，像海豹在叫那样。像海豹叫。那是因为喉咙肿起来了。还有像百日咳 （whooping cough），那是一阵咳得很厉害之后，会有一个很用力吸气的声音，咻那种感觉。所以声音、干湿、时间长短这些综合起来看，对判断状况很有帮助。对。那如果在家里觉得喉咙卡卡开始咳的时候，有没有什么比较简单的方法可以试试看？资料里好像提到一些居家舒缓的方式。有提到一些像是基本的多休息、多喝水、吸点温热的水蒸气，让呼吸道舒服一点。我看到比较特别的是黑胡椒加蜂蜜，还有黑巧克力，这个真的有用吗？这个是来自一些自然疗法的观点。蜂蜜本身就可以润喉嘛，黑巧克力里面有个成分叫可可碱 （theobromine）， 有研究说它好像有一点点镇咳的效果。这些方法的重点其实是缓解不舒服，然后帮助身体自己恢复了。当然，如果咳得很严重或拖太久，还是要去看医生比较好。了解。那谈完这些基本情况跟居家处理，我们来聊聊资料里面提到的一个很不一样的角度。顺势疗法 （homeopathy） 资料说它是一种整体医学，很强调个人化治疗。正是，顺势疗法的核心概念叫做相似法则 （like treats like）。简单说就是，如果某个物质能在健康的人身上引起某些症状，那经过特殊处理变得非常稀释之后，就可以用来治疗有类似症状模式的病人。症状模式不只是看咳嗽本身。对，重点是这个模式，不只看你怎么咳，还包括你的整体感觉怎么样，情绪状态、
什么情况下会比较舒服，什么情况下会咳得更厉害，这些都要考虑进去。所以它不是直接去压那个咳嗽，而是认为咳嗽是身体失去平衡的一个讯号，目标是刺激你身体自己的疗愈能力，让它自己恢复平衡。哇，这种个人化加上刺激自愈的想法，听起来跟一般吃止咳药或化痰药很不一样诶。资料里举了好几个常用的顺势制剂，好像都对应很特定的状况。没错，选哪个制剂非常看个人情况。比方说，资料提到乌头 aconite， 可能是那种突然发作、咳得很凶的干咳，特别是吹到冷风之后开始的，病人可能还觉得很焦虑不安。哦，连情绪都要考虑。对，那像白头翁 Pulsatilla 可能就比较适合那种湿咳，咳出来是黄绿色的浓痰，而且病人在温暖不通风的房间里会觉得更不舒服，走到外面空气新鲜的地方反而好一点。还有像 Phosphorus 可能是声音沙哑、喉咙痒痛的那种咳，一讲话或吸到冷空气就咳得更厉害。这都只是举例啦，关键是要找到最符合你整体状态的那一个。您分享的资料里还有隐隐的一些研究，是想说明它的效果吗？好像有提到加护病房，还有小朋友上呼吸道感染的研究。是的，资料里面有提到这几项研究，例如有研究说，在加护病房用呼吸器的病人，用了顺势疗法之后，好像呼吸道分泌物有变少，可能可以比较快把呼吸器拿掉。另外一个是针对小朋友的研究，说用顺势疗法处理上呼吸道感染，包括咳嗽，小朋友恢复的速度好像比较快，并发症也比较少。我们这边就是根据您提供的资料，把这些研究的发现呈现出来。好，那我们来总结一下，今天聊下来，发现咳嗽比我们平常想的，好像更复杂一点，原因很多，表现也很多样。而顺势疗法呢，它提供了一个非常个人化的角度，着重在理解症状背后的整体状态，然后试着去激发身体自己的力量。这跟一般比较着重抑制症状的处理方式，是个蛮大的对比。没错，这其实也留下一个蛮值得思考的问题哦。既然顺势疗法这么强调要看整个人，而不是只针对咳嗽这个单一症状来处理，那这种着眼于整体而不是只看局部的个人化健康思维，不知道会不会影响您，就是听众朋友，未来在面对其他健康小状况的时候，您看待自己身体讯号的方式呢？或者说，您会怎么去选择应对的方法呢？这个或许可以想一想。